来摘瓜了，这瓜已经成熟了。哎，看到了没有？这个熟的太狠了，一熟就炸纹了。这我们地里啊，这是滞留地里。什么叫滞留？生产队啊，就经常有这种滞留地。这种瓜呢，种一些。我们这个这块地呢，有2亩吧，有2亩大，种的这个甜瓜，这个叫甜香。这个瓜呢，你别看它不好看，它真的很好吃。看一下，这是农家种植，就是这样子。这不打那个什么这药啊那药啊，不打的，都是自然生长的，所有东西都是自然生长的。